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在武魂殿举行魂师大赛之前，唐三终于认清了和小五之间的感情。可惜好景不长，在决赛结束之后，大意的小五在一瞬间暴露了他魂兽的气息。好在实力强悍的昊天斗罗一直都在暗中保护着他们。可经历了这件事情之后，小五也不得不暂时离开唐三，而唐三则要为了获得更多能够保护小五的力量而努力。就是在这个时候，唐三去落日森林进行了蓝银皇血脉的觉醒，同时去到了杀戮之都，完成了100场生死试炼。在那里，他认识了武魂殿教皇的爱徒胡列娜。离开杀戮之都以后，唐三经过训练，终于控制住了在杀戮之都练就的杀气，有所提升的他自然是迫不及待地前往星斗大森林，想要与小五见面。可在森林里，他再次遇见了那个和自己一同闯过杀戮之都的少女。武魂殿在这个时候出现在森林里本就有问题，为了小五的安全，唐三利用胡列娜的信任成功混入了队伍里，更是有意将他们引导向大明二明所在的地方。可武魂殿的准备实在是太充足，两大斗罗所发出的融合技困住了大明二明，唐三果断在武魂殿队伍中爆发，瞬间就击杀了武魂殿好几名魂圣，飞速带着小五离开，只留下胡列娜苍白的脸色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最后再问大家一个小问题，大家知道昊天锤上有几个10万年魂环吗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